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唐启阳，我们来看一下2022年上半处女座的运势到底如何呢？处女座同学辛苦了，我们来回顾一下2021年哦。为什么我会说辛苦呢？木土星毕竟都在你的六宫哦，怎么会不辛苦呢？有些处女座同学在工作上呢肩负重要的任务哦，不但是有工作交给你，而且是比较沉重的，加上你自己本身也要求表现，所以你又给了自己很大的压力。六宫是实实在在的体力活，所以对处女座来说是身心灵都受到挑战的一个任务哦。那经过了去年一整年哦，你一定对自己的表现还是不够满意，亦或是在职场上你也遇到了比别人更高难度的挑战，所以这一年的表现说真的啦，别人也是看在眼里，不管成果如何哦，你的用心跟努力付出是毋庸置疑的。2022年上半年的木星轨迹非常的特别，首先它会横跨两个宫位哦，只是上半年就横跨了，一到四月之间呢，就是木星走进七宫，往好的方向讲呢，它会带来相当多的合作机会，而且都是一些本来已经很隐形的合作对象就突然这样出现了，当然他们也会带给你很多思考的方向哦，原来有这样的可能性，原来有那样的可能性，因为对方的带领，然后可以使你表现得比你一个人单打独斗还要好，这是木星七宫的正向能量。但是木星七宫也有负面能量哦，负面能量就是你可能遇到了蛮大的合作单位，或者是对方相当的有主见，所以你必须配合，不但必须配合，还必须无条件配合哦。亦或是你太想争取一个合作机会，所以你其实是以很牺牲的方式去跟他合作，去跟他妥协，这些也会带给你自己心里不少的委屈。所以我觉得这个木星七宫与其说是挑战处女座的能力，不如说是在挑战处女座的心灵，所以其实它是一个蛮像修行的过程，希望处女座要顶住以及明白我在说什么。然后接下来就是五月了，五月十号木星就会走进八宫，火星在5月25号也会进来踩 turbo， 所以火木会在5月以后非常充分的在八宫发挥力量。这个非常爆冲的能量呢，往好的方向讲，就是你能够得到很多的资源哈，比如说因为你的合作牺牲奉献令他们觉得非常的满意，所以就引进了很多的资金资源，让你做事非常的顺利，甚至于有偏财运大爆发的机会哦。但是毕竟八宫是一个水象宫位，火木的进入有时候也会引爆别人对你的评论哦。简单讲就是你可能会面对到别人对你的舆论攻击，这个攻击呢就有点像负能量大爆发，对于处女座这个非常完美主义的性格来说，这很可能是一个很大的挑战哦。不过就好像危机就是转机一样，你也可以把它想象成有很多人对你很有感觉，他们对你有所评论，我们除了谢谢他们的批评指教之外，也可以去思考一下怎么样才能让自己更能够面面俱到，有什么要改进的机会来堵住悠悠众口呢？所以五月份以后我觉得是比较大的考验所在，不过看在它会为你带来转机，也会为你带来偏财运的份上，我想我们就好好的度过吧。接下来很重要的星象就是2022上半年就有两次的水逆，水星是处女座的守护星，它的逆行当然不能小看。这次的逆行呢非常有特色哦，因为它会横亘两个宫位，它不是只有在一个宫位运作哦。我们来看一下一二月的水逆课题吧。一二月水逆课题是从六宫逆回到五宫，所以它会运作在你的职场或尊严上。在工作上你很可能忍不住会去计较别人到底看到了没有，或者是你的尊严有没有因此而受到损失，那它到底值不值得呢？这个工作如果让你觉得面子上很加分，或面子上觉得很挂不住，这很可能就是你在这份工作上去留的原因了。当然跟同事员工的相处对方是不是很尊重你，跟你是不是很能合拍，是不是懂得欣赏你，这也会是一二月你非常有感的部分。下一波水逆能量则是发生在四到六月，四到六月呢则是从十宫逆回到九宫，
那段时间呢，你一定会对你的名声地位、啊、是不是有不错的 title 啦、啊、是不是能够跟很大的单位合作啦、啊、很有感觉，因为这些单位或这些人很可能都是有规格的，也很出名有分量，因此配合之余你也可以去思考一下他们跟你的理念到底相不相合，因为理念如果不相合，说真的配合起来也很辛苦。所以那段时间也是一个、在想法上面沟通上面比较辛苦的阶段哦。上半年一二月也相当的特别哦，因为金星逆行水星也逆行的关系，所以诸星都挤在你的五宫，这个呢有好有坏。好处是五宫当然是大家所欣赏的，所以处女座同学你的一二月能见度非常的高，动辄就非常的吸睛，大家都会看到你的表现表演，你也相当的有舞台。在一二月的时候、刚好也是我们过年的时候嘛，不管是职场上工作的表现上，亦或是、在感情上，这段时间都非常的热闹哦。哎，你有听到关键字，那就是感情吗？这个感情呢，由于有很多星，所以大家都会谈论你的感情生活，而且金星逆行又水星逆行，所以他们不但谈你现在的感情生活，还谈你过去的绯闻列表，所以有一点八卦的特质了。那对于处女座来说，如果你很不喜欢人家提到这些事情，很可能就会有点糟心哦，在一二月的时候。而且你所到之处，很多长辈啦，他们也很喜欢对你的感情指手画脚，亦或是、殷切的关心询问，这真的是有一点麻烦。但是同时也会让你好好的思考一下你的感情的问题在哪里，因为有逆行的关系哦，所以沟通的方式，如果你有对象了，沟通的方式啦、啊、你们怎么相处，你希望对方怎么看待你，这些也许把它说出来沟通出来是比较好的，因为也许会发现到为什么相处起来卡卡的原因终于揭晓了。所以咯，以感情上来说，我觉得从一二月开始出发，如果可以解开那个心结或解开某一种束缚、其实都是往更好的方向前进。纵观2022年上半年、我个人觉得这是一个在人际关系上处女座必须要解锁的一段时间，所以咯，如果你已经解锁了，你懂得怎么样应对进退，你就会得到别人的合作跟加分，让你一飞冲天，偏财运高。但如果你没有解锁，很可能就会不断的遇到有人来挑战你，冲撞你、配合的不好，然后最后还弄得灰头土脸，都非常有可能。所以个性有点执拗的处女座们，我一定要提醒你哦，2022年上天就会派很多人来跟你互动，那请接招吧。